记忆恶势破碎机。本系列产品具有短轴版、低悬挂、大摆角，使用寿命长，破碎比大，产品力度均匀，结构简单，工作可靠，维修简便，运行费用经济等优势及特点，广泛应用于矿山、冶炼、建材、公路、铁路、水利和化学工业等领域，用于破碎抗压强度不超过350兆帕的各种物料，为初级破碎的首选设备。恶势破碎机可破碎抗压强度控制在320兆帕以内物料，适用于软质、中硬和坚硬等物料。恶势破碎机分为 P1 型和 PEX 型。P1 型恶势破碎机具有进料力度大，适合于粗破或初级破碎，而 PEX 型具有较小的进料力度和较小的排料口，适合作为二级破碎。恶势破碎机结构简单，工作可靠，维修简便，运行成本低，性能稳定，使用寿命长。它广泛运用于世界各地不同的石场、煤矿、水泥、冶金、建材、水利、化学工业等众多行业。反击式破碎机可破碎抗压强度控制在320兆帕以内物料，破碎比大，适用于软质、中硬和坚硬等物料。由于处理的力度不大于350毫米，故常运用于二级破碎和对物料力行要求比较高的领域。反击式破碎机结构独特，使用无键连接，并采用高个新型的耐磨板锤，其独特的齿式反击衬板刚性强，耐磨损，通过多腔均匀破碎，破碎力度呈立方体形状，无裂缝，